我提前得知国际原油即将从上百美元暴跌至负数，于是连夜带着女徒弟开始制定策略。然而没想到，前2天曾嘲讽过我的徒弟的大学导师，刚好也在准备做原油期货，而他们不仅选择买涨，还嘲笑我们看不懂国际趋势。佳妮怎么了？谁让你这么不高兴啊？是我大学的导师，他辞职去投资公司当投资副总监了，还组建了一个团队，想让我去和他一起做原油期货。听他的意思，是打算做多。师傅，您不会怪我给他建议吧？这有什么好怪的？他是你的老师，你捞他一手也是正常的。不过他应该不会听的。准确的说，外界对于原油价格上涨的预期很高，这2天的原油期货空单少之又少，力量非常的弱。王佳妮点了下头。您说的没错，刘老师不相信我，还说我。算了，他的话也不好听，我就不说了，免得影响心情。刘学英的话何止是不好听，他在电话里把叶枫臭骂了一顿，说王佳妮是被这个男人蒙骗了。此时的投资公司里，刘学英把手机扔在桌子上，冷哼一声：原油价格一路上涨，外界所有的消息都是利好，现在做空不是找死吗？你王佳妮好歹也是名牌大学最受瞩目的学生之一，怎么连这点判断力都没有？真是不识好歹。看到刘学英发火，一旁的属下问道：刘总，您怎么发这么大的火？谁惹着您了？刘学英沉着脸，还不是我那个学生好心拉他来锻炼，他却要跟一个毛头小子混，还跟我说什么原油期货应该做空，而不是做多。一旁的属下都呵呵笑起来。刘总，虽然话不好听，可您的学生毕竟只是一个黄毛丫头，她能懂什么？现在的大趋势就是原油价格一路上涨，最少也会涨到150美元以上。现在做空，那不是找死吗？是啊，每天都有做空的爆仓，他真是什么都不懂。众人对着王佳妮一顿冷嘲热讽，刘学英听得心里舒服许多，这才冷笑了一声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用事实告诉他，究竟谁才是对的。刘学英按照自己研究出的规律，积极做多，不但投入的资金多，杠杆也很高，这样做的风险很大。但刘学英和他的团队成员都认为，原油期货的价格一路上扬，只要趋势走对了，他们就可以赚到大钱。与此同时，王佳妮重新做的策略终于得到了叶枫的认可。这种策略真的不会过于简单了吗？就3条，遇到暴跌趋势怎么用？不要把策略当成课后习题，你要做的是总结出暴跌过程中的大规律，针对这个规律去应对。一个规律给你3条策略，已经算不少了。策略完成，2人也相继入场。王佳妮的空单埋在了下跌5%的位置，而叶枫直接埋到了下跌40%的位置，还动用了1个亿的资金，这可是100倍杠杆。倘若原油期货没有下跌，而是上涨，只要达到20%，他会被直接爆仓，血本无归。师傅，你下在了哪里？让我看看呗。咱们都保个密，这也算是一种考究了。双方的交易都没有透露，如果让王佳妮看到叶枫的操作，怕是会惊到下巴都掉下来。我给你按一按。叶枫闭上眼睛，谢谢了。跟我客气什么？因为有你，我才有足够的动力去做这些事情。倘若没有你，现在我都不知道自己会是什么样。唐仲威有些自责，能是什么样？说不定比现在还好呢。说来是我耽误了你好几年。唐仲威倘若早知道丈夫这么有能力，当初砸锅卖铁也要去捧他。对了，这个王佳妮真是你的徒弟啊？我记得之前你还说她生气泼你一身咖啡呢，怎么突然想起来拜你为师了？当然是因为我厉害啊！叶枫很快把王长兴的事情说了一遍。唐仲威惊讶地看着他，王长兴炒期货亏了10个亿，老天爷呀，难怪他气得要跳楼，这么大的损失谁能受得了？王佳妮肯定是被你的经济学水平所折服，才拜师学艺的。唐仲威已经在丈夫身上看到太多奇迹了，反倒觉得这是没什么稀奇。另一个房间里，王佳妮想着叶枫和唐仲威在一起，不知道在做什么，心里忽然有种奇怪的感觉，这种感觉让她下意识夹紧了双腿。第2天起床后，王佳妮看到叶枫和唐仲威时，忽然感到有些心虚，还红了脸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发烧了？王佳妮拍了拍脸蛋，连忙摇头，没有，可能刚才洗脸的时候抹面霜太用力搓的。唐仲威有些不解，抹个面霜这么用力干嘛？快来吃点早饭吧，这2天你们休息不好，应该多补充营养。王佳妮没有拒绝，几天的相处，他们也算熟悉了。几人一起吃饭时，叶枫忽然开口，对了，吃完饭你是回去还是继续待在这？王佳妮没有立刻回答，心里很是犹豫，她不太想离开，又怕叶枫这是在暗示让她走人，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说。你这搞得好像在赶人家走一样，你们俩在一块也方便探讨期货的事情，多住几天吧。他都这么说了，叶枫也就不再多说。王佳妮也在心里松了口气。吃完饭后，叶枫和王佳妮各自打开电脑，看着原油期货的行情曲线，等待着机会的降临。原油期货的价格这2天一直在上涨，到现在已经涨到108美元，而且盘面上多方优势巨大，几乎没有什么空单了。全世界都认为原油价格会涨，不管多高都会有人去买，真的会下跌吗？看着吧。一直到中午时分，原油期货的价格直接涨到了113美元。王佳妮之前埋下的空单已经临近平仓位，不得不追加保证金。叶枫也一样，他要交的保证金比王佳妮多太多了。好在他只用了1个亿，还有19个亿的资金托底。王佳妮几次抬头看叶枫，很想问他是否还要坚持做空。此时他的手机忽然响了起来。怎么样啊？
你的空单报了没有？刘学英很是得意。王佳妮听到他这么讨人厌的问题，强忍着心头的不满。当然没有。刘学英洋洋得意，你就嘴硬吧，现在做空，迟早会爆仓。我就不一样了，从昨天开始就买了很多多单，目前已经获得极大的收益。你是没看那些投资客一个个都打电话来感谢，好好的话听的耳朵都要长茧子了。这倒不是刘学英在吹嘘，他果断大胆的策略，让跟着他投资的人都赚了许多，不但挽回了公司的声誉，也成就了刘学英的大名。但他也想让王佳妮知道，他这个老师才是最牛的。刘学英的话语让王佳妮心中的不满更甚。我这位大学导师太过于目中无人了吧？你觉得自己能赚钱，那你就赚，干嘛老是和我说，而且还非得贬低别人？难道只有这样才能证明自己吗？老师，我不觉得你说的一定对。虽然现在的原油价格是上涨的，但我相信没有任何东西会一直涨价，总会跌下来。你最好谨慎一点。他话说的还算委婉，没有讲那么直白。刘学英听得嗤笑一声，难怪他们说你是个黄毛丫头，真是对金融一窍不通。原油价格上涨是因为产油量下降，供货需求增大，只要几个产油大国没有开采出新的油田，就不可能降价，懂吗？万一他们开采出新的油田了呢？换成你是那些掌握了原油定价权的人，就算开采出新的油田，面对这样的高价，能舍得公布消息吗？佳妮啊，不是老师说你大学学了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连别人的心理都把握不住呢？实在太让我失望了。王佳妮的眼皮子微微垂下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等着看最终结果吧。我相信自己，也相信师傅。师傅。两个傻子，那就等吧，看看最后谁输谁赢。挂断了电话，王佳妮悠悠地叹出一口气，然后看向叶枫。师傅，您觉得原油价格会下跌，是因为哪里有新油田被开采出来了吗？叶枫摇头，不是。王佳妮又叹了口气，如果不是这样，那我真的不明白原油价格为什么会跌了。叶枫笑了笑，看来你老师把你气得够呛，别想那么多，时间会证明一切，包括输赢。只不过那个投资公司怕是要大伤元气了。看着叶枫满脸的自信，王佳妮心里的怨气也消散了许多，这才露出了笑容，微微点头。好，那我们就用最终的结果来告诉他谁才是对的。时间就这样一点点流逝，原油期货的价格也从113美元涨到了117美元。叶枫和王佳妮还是不得不继续追加保证金，避免被平仓。刘学英那边则是一个个高兴的欢呼。刘学英不时瞥向自己的手机，克制着在给王佳妮打电话炫耀的想法。再等等，等价格超过120，就去骂他一顿。这个小丫头竟敢看不起自己的老师，真是欠收拾。恭喜啊，刘总，首战大捷，这一下就把地位稳下来了。要我说，刘总的水平可比许先生高太多了。看看这单子判断的多精准，的确厉害，不然怎么能做大学老师呢？那可都是要真本事的。一群人围着刘学英争先恐后的恭维着。刘学英满脸笑容，嘴巴都要咧到耳朵后面。他摆摆手，做出一副谦逊的样子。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。就在这时，忽然有人道：呀，怎么跌下来了？